令我想起另外一句都是林夕的歌词，他就说就当最初是碎步湖上可不可，很多人其实听不明白这句说话，什么叫做碎步湖上呢，在个湖上面行，他的意思就是说你当所有最初的东西其实是没有发生过，发生不到，是你幻想出来，因为你根本没可能在个湖上面行，他就希望你将一些很不开心的经历就当冇发生过啦，就当系 FF 出嚟啦，咁然之后就再向前行。所以其实林夕嘅所有呢啲咁嘅歌词都系劝人放下执着，再向前咧寻觅美好一张嘅。